收看今天的麻麻论道，我是阿麻。昨天呢到家比较晚，事情比较多，所以说我是在第二天，也就是26号今天早上捡了上船的。那么今天已经是26号了，还有5天时间，对吧？就1月1号元旦了，那么马上就年底了。我认为呢，也就是时候回顾一下今年这一整年的新冠疫情，这个波澜壮阔、跌宕起伏的新冠疫情。我们都知道，之前我在很多节目当中都会提一点新冠疫情相关的事情，对吧？比如说10月份当时特朗普确诊的时候呢，我就说过了，很多事情啊，很多的客观事物的发展轨迹不是以个人意志为转移的，如果你不去做出一些自身的努力的话，那么它必然按照它自身的轨迹发展一路走下去。那么我们现在面对的新冠疫情，它是一种什么发展的轨迹呢？那就是变异的越来越多，传播的越来越大。如果你不去做出努力，减少它的传播途径，去减少压制住它的病例数，那么说白了，你就是给了它一个很舒服的能够自由传播、变异进化的这样一个空间。接下来呢，我在11月份，对吧，双十一的第二天，我那期节目呢又带了一点新冠的内容。我说过了，北半球进入冬季了，气温越来越寒冷，新冠必然会卷土重来。那么要注意的是，这段话其实你与其说是我是对全球新冠之后发展的一个形容，不如说是站在国内的角度来说的。为什么？因为国际上的新冠疫情它是愈演愈烈，它从来没有停止过，那何谈卷土重来，对吧？人家天天都待那儿。然后呢，后面又发生了什么我们也都知道，对吧？随着进入了冬季，包括国内各地零星的又开始发生一例又一例的新冠病毒的病例。比如说之前上海浦东筑桥，然后呢后面是成都，那个是郫都区，对吧？然后呢还有最近有东北那边好像是哈尔滨，然后呢是内蒙都有。然后随着之后的后续的筛查、隔离、检测、溯源，虽然说一例一例发生的时候呢，医务工作者及时的介入，使得呢整体的生活环境不至于回到过年时期那一种全民皆兵、全国按下暂停键这样一种状态。但是对于个人日常的生活出行以及国内经济运行的一个循环有序的健康发展，肯定还是有影响的，虽然不像国际上那么大。那么我为什么要把国内和国际上割裂开来呢？这个东西大家看一下病例数，大家心里其实都已经有数了，对吧？我们看一下榜上的那些国家，有什么国家？全世界最民主的国家，全世界科技最尖端的那些国家，全世界地最广人最稀，也就是个人土地占有率最高的那些国家。当然了，还有所谓的最环保的国家，最如何如何的国家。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的病例数啊都有一个共通点，什么？以势如破竹之势啊，在新冠病例这样一个排行榜上向前冲刺，对吧？互相争雄。早在3、4月份呢，国内互联网上就有一个说法，哎，说哎呀，中国搞得那么好，对吧？你们赶紧向中国抄作业啊，给了作业都不会抄，哎，怎么行呢？对吧？有点调侃，有点冷嘲热讽啊。这种说法呢，随着中国疫情的好转、武汉的解封以及欧美诸国的加重呢，更加喧嚣尘上。但是我们必须明白，所谓的抄作业对那些国家来说并不实际。无论是客观情况下的，比如说有的小国，对吧，它地广人稀，它没有集中的那种医疗的资源条件，同时呢他们自己的制造业呢也有可能是欠缺这一部分，没有办法自己能够生产全套的医疗防护物资。那么这样你一搞所谓的隔离或者封闭，就等于找死，这是客观的。那么主观的是什么呢？有的国家，对吧，有的国家作用着强大的医疗资源，长期呢 ICU 的重症人均重症是中国的10倍，对吧？那么大家都知道我说哪个国家，对吧？那么但是呢他们因为长期的在国际舆论场上的那种宣传方式，对内的那种舆论的宣传方式都是带着浓郁的意识形态色彩的，再加上呢由于还有中国这样一个日渐崛起的社会主义国家，体制与他们完全不同，在他们眼里是一个所谓的红色政权的国家的存在，使得他们在意识形态领域这一个阵地上始终不肯放手，对吧？不肯放手，那么就是进攻，所以呢就要把中国打造成一个集权的体制、威权的形态。那么与此相对的就是很多政策，由于中国呢
爆发的比较早，应对的比较早，所以说很多政策中国做了，所以说呢跟在中国后面做呢，就是哎，别人就有可能觉得，哎，你这个制定发生这个政策的人，对吧，你是什么心态，你怎么能跟共产主义国家一样呢，对吧。大家都知道之前，比如说在大选之前，美国有很多的议员，对吧，都被指责为是啊，你是共产主义，对吧。在这里呢，共产主义就变成了一个贬义词。但是其实我们都应该知道，除了所谓的恐怖主义这一类的东西，只要能促进社会国家发展，能促进民生有序的运行，那什么主义它都是好的，黑猫白猫嘛，他们想不通。所以说呢，这些网友喊着抄作业抄不来，抄作业都不会抄，目的就这两点，对吧。基于就原因就这两点，第一点就没有能力抄，客观的，第二点就是不想抄，主观的。同时我们也必须明白，时至今日疫情发展到现在这个情况，已经不是所谓的隔离封城加上医务人员入住就能控制的，不是所谓的全民戴口罩勤洗手就能控制的。当时武汉，或者我们扩散一点说湖北，为什么能够控制住，对吧。首先一点，中国放弃了近两个月的经济运行，其次是中国集中全国的医疗资源和医疗力量进行集中式的投放，当时就有所谓的一省管一市的说法。我们再看一下现在疫情比较厉害的这排名前十的国家，你们让他们从哪里再找一个所谓能够集中起来的医疗力量，再进行一个点一个点的投入攻坚。我们都知道中国，他们都说中国这次成功的在于集中力量办大事，那么你连集中的力量都没有，那么你办什么大事呢？所以说现在的情况我们可以这么说，除非出现一种真正的特效药，而不是现在那个国内国外吹的那些有的没的，对吧。又或者呢出现一种能够快速量产，价格也不会特别昂贵，然后呢也不会有什么排异反那种不良反应的防护比较全面有效的疫苗。很明显大家看到我对疫苗这一唱串形容词，大家都知道在全球范围内对于通过疫苗消灭新冠的遥遥无期啊。这个时候再提所谓的封城呢，其实所谓的隔离已经于事无补了，他们只是控制新冠病毒疫情的一环而已啊。你彻底的封彻底的隔离之后，我之前说过了，你要集中还要投入医疗力量的，对吧，你还要把子弹打出去，你子弹都没有，你什么都没有，你能够做到像武汉那样应收尽收吗，对吧。虽然我们知道当时最后两天呢也闹出了很多不是很专业的那种纰漏，对吧，有的是接送衔接不到位，有的是场地太破，对吧，因为临时搞的。但是呢总之还是做到了，对吧。那么到现在为什么没有其他国家再提这件事情，因为他们知道啊，就是说封住了隔离住了也派不出多余的人手啊。那么如果说你做不到救助和治疗呢，那这些所谓的隔离区封闭区那他们是变成什么了。我们回忆一下中世纪他们有一个所谓的麻风村，对吧，就把麻风病人赶到那个山野角落里，那些麻风病人自己聚在一起啊。或者重演的是什么，重演的是啊，黑死病肆虐下一个又一个的死城。为什么，首先一点烈性传染病，第二点你这里爆发了没人会过去救的，又不让你们出去，那就死城咯。他们不敢去想这件事情，不敢去回忆这些历史了，说白了就这么一回事儿。很多人都说哎，日本喜欢赌国运，对吧。那么看一下目前全球这个防疫稀烂的程度啊，我感觉所谓的西方社会，所谓的欧美诸国，他们就是在赌国运。赌什么，赌疫苗，赌什么，赌特效药，就这么简单。那么我们再退一万步来说，哎，有的国家说啊，我还能挤出一点，对吧，我那个想办法，我再挤一波人啊，能够定点投入，对吧，那么也是可以的。那么你要开始做隔离了吧，要派人了吧，那么就出现了一个比较经典的列车难题啊。什么意思，你面前比如说是有十个区，对吧，都是疫情比较严重的，你手上的人只能派到两个区，你派哪两个区，你派到这两个区意味着其他八个区的人都在等死，有多少人能扛得住，对吧。那么你放弃这些疫情较重的区，你把医疗资源投入到疫情较轻的区，逐步的一个点一个点的开始清理疫情，那么你再回忆一下你们所谓的人权平等普世价值，你有没有做到呢，对不对。然后我们再想政府想明白了 OK，
政府，我痛下决心了，我决定了啊，制定了哪一个序列，哪一个顺序了，我决定这么干了。你下面的老百姓，说白了，你也控制不住。为什么？原因很简单，我在开头就说过了，所谓的意识形态，他们姿态必须要做足，对吧？这导致了欧美国家的他们的民众是发自真心的相信这一套。怎么说呢？就是说，哎，你当政的，你那些官员，你那些官僚，你那些首脑，你有可能信这一套，你有可能不信这一套，但是下面的老百姓他们是真的信了。他们信什么呢？个人的权利高于公权力。但是无论我们回顾国内的发展的历史进行回溯，还是欧美近现代运动的种种尝试，展示的是什么？公权力和个人权利当中一定会有一种平衡，这种平衡一定是双方权力的一种妥协，释出一定的空间进行的平衡，而不是一家独大的。经过过去整整一年，很多国内的网友看不明白，为什么政府号召你们不要聚会，保持所谓的社交距离，不要随意外出，但是老百姓不把你这番话当回事儿，对吧？有的人哎偷偷的聚会，有的人说哎呀这个我去慢跑它不算外出，不管怎么样他们还在过自己所谓的生活，对吧？有人将其理解为一种国外反制教育下的产物，那毕竟呢有很多的阴谋论，还有很多弱智的言论，对吧？比如说新冠只是一场虚构的谣言，又或者只是比流感强那么一点点，但是从根本上来说，它跟反制不反制没有什么关系，就是个人权利至上的最终产物。怎么说呢？就是欧美的老百姓认为，哎，我认为新冠疫情这个东西比较 OK， 对吧？对我没有威胁，我觉得没有问题，那就是没有问题。哪怕你政府在那边宣传啊，但是我个人的意愿和自由更加重要。什么是个人的意愿和个人自由呢？就是我周遭没有出现这样的事情，我没有看到，那么它就不存在。网络上哦吼 fake news， 对吧？但是我们想一下，你一定要眼见为实才知道有这么大的危害。那么以新冠病毒目前这样一个强大的传播力，你如果真的见识到了，你周围真的发生了这样的案例了，你是不是自己已经大规模被传染上了？那你的健康呢？我们也知道四天前这个英国五天前英国卫生部长这个叫 Matt Hancock 声称这一次的新冠的这个新的变异毒株已经失去了控制，据称其呢传染率啊能够进一步的提高 70%。 他专门说了一个什么 out of control， 失去控制。但是呢我看到这则新闻的时候，我就想马上对这位老兄来一句，说什么醒醒吧，醒醒吧，不是现在失去了控制，而是在半年之前，早在今年年初，早在你们报中堂感染的时候，他就已经失去了控制。很简单，为什么？我们想一下啊，今年上半年的时候，中国领导人习近平、俄罗斯的普京、朝鲜的金正恩，只要他们有一段时间的不露面，就会有很多的媒体自发的推测啊，他们一定是感染了新冠，对吧？然后呢，就可以再一步的引申啊，在国家层面上对于病毒的管控失去了控制，然后呢，就进行一个所谓国家崩溃啊、政权垮台之类的畅想啊。那么，为什么对于中国、俄罗斯、朝鲜这些国家啊，领导人感染新冠就是国家抗击疫情失败，就是失控了，而英美、巴西前阵子的法国，他们领导人陆续感染新冠病毒的时候，哎，这个时候所有的媒体都仅仅是在报道，哎呀，今天这个领导人好一点了，哎呀，这个领导人今天不好了，他们不会谈及政府对于新冠管控是失败的，是失控的，仿佛呢，自由民主就是一个维持国家稳定健康、有序发展的不灭精神，哪怕是面对新冠。当然了，我们也知道，就法国这位老兄对吧，马克龙啊，已经，无相关症状了，马上就要解除隔离了，在新冠病毒面前呢，任何一条生命都是无辜的，都是值得拯救的，哪怕你仇中反共，对吧？那么毕竟命还是比较重要的。这就是为什么之前董王确诊的，很多人哎，在那边说啊，董王给中国来一份大礼，对吧？但是真的，董王死不死呢？其实不影响任何事情。
我只呢，我当时呢也只是分析一下，哎，他用了很多猛药，对吧？对他呢也有点危险，毕竟那么大的年纪了，也没有太多幸灾乐祸的内容。毕竟一国的首脑他们有最好的医疗条件，如果他们是因为新冠病毒而去世，只有两种可能，一个就是说他们自己不想治了，我活够了，对吧？还有一种呢，就是新冠病毒再一次产生了极为剧烈的可怕的变异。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在回顾那些领导人，那些感染新冠病毒的首脑，他们那些围绕着的媒体不会跳出来承认啊，我们已经失控了。这个时候我只能说，这个英国的卫生部长这位老兄呢还是说了一点实话的。那么首脑们不用担心，该担心的还是那些普通人。截止到刚才，对吧，全球死亡人数呢已经到了175万76万了，累计病例数呢已经8000多万了。而新冠病毒自1月1号 WHO 在自身三个层级组建事故管理支持小组，1月4日 WHO 在社交媒体上报道武汉出现肺炎病例，到现在也仅仅过去了不到一年的时间而已。我们不去看这些全球的人数，对吧，我们就看一下在榜首的美国，他们现在已经33万快34万了。我们要知道二战时期美国的士兵的死亡人数也只有38万而已。如果说上半年我们可以那个随着逐渐升温的这种气候，对吧，那个撇着大嘴说时间站在我们这一边，那么下半年的时间就站在新冠病毒的这一边啊。他已经经过了一次的气候升温了，那么再来一次，再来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它必然会变成一个全年的各种气温下均能够快速传播的这样一个流行病，这是必然趋势，对吧？然后呢，我们再说为什么时间站在这一边，因为在英国年初的全民免疫策略之后，在他们所谓的佛系防御政策之下，在欧洲那些所谓老人自愿签署放弃治疗的这一种所谓人性光芒的照射下，我们可以这么说，他们的养蛊已经大获成功了。我们根据他们现在的报道呢，其实变异的病毒株有两只，不是一只。一只呢是来自是他们所谓的 Kent， 一只呢是来自南非。那么南非呢更加危险一点，对吧，医疗条件也差，他们共同点就是传染率高的惊人。我们再回顾一下之前的新闻，包中堂呢曾经在11月份再一次自我隔离啊，那有可能这个老头有可能是上次得病那个得怕了，对吧，毕竟差点就挂了。奥地利呢再一次的啊恢复到一个全国封城的状态，瑞典呢声称疫情压制不住了，要向其余的北欧诸国求援。然后德国的默克尔呢以近乎要落泪的方式请求市民听从政府的要求，然后再一次号召要对于新冠病毒进行一个更为严格的管控。这些事情它不是偶发的，是在新冠病毒没有有效防护措施之下，它肆意生长变异的客观事实发展趋势之下所产生的必然。我们再回想一下这个赌国运啊，赌什么国运啊，赌疫苗马上有效，赌什么国运啊，赌病毒的致死率越来越差，赌最终变成他们口中的大好流感。无疑的，这个后面一个赌致死率越来越差，只能说没有什么结果。我们也看到了目前的病例数和死亡率相比的确不怎么高，但是这是建立在大量的轻症病人经过相关的经验总结后，在初期能够得到积极妥善的救助，又或者呢有些年轻人依靠自身的免疫系统扛过去的结果。那么我们想一下，你再给他变异的时间，会不会最终产生一种连年轻人都扛不住的情况呢，对吧？但是不管怎么样，目前来说面临新冠最危险的还是老年人。我在这里呢
也不想鞭尸，对吧？但是呢，有一个很恰当的例子，大家都知道，在前几天，这个著名的海外民运分子，推特名的叫山河硕的这位老兄挂了，对吧？本名我就不说了。这是他是怎么挂的呢？他在11月份就发现了身体的种种不适，但是医生不认为他是新冠肺炎。他在12月份初病情恶化的时候呢，再一次去医院进行了一个检测，然后呢，第一次阴性，第二次阳性，期间据说三天出报告，让他也等了四五天时间。最终随着他病情的逐渐加重，他如愿以偿的应该是住进了他所描述的 LA 最大的这个医院。有什么用呢？他看到的是啊，空荡荡的床，井然有序的救助室。不管怎么分析吧，对吧？不管他有没有做努力，不管医院有没有做努力，最终他成为了美国这30多万数字当中的一个。那么如果说他听了医生的话，对吧？一月份，医生说，哎，你不是新冠，老老实实的待在家里，吃吃抗生素，对吧？死熬活熬不去医院。那么如果说他发现他倒在了家里，这个数字他还会被统计进去吗？包括以严谨严肃著称的德国，在今年年初三四月份，欧洲比如说英国、意大利、西班牙这种病例数都差不多的情况下，他的死亡病例只有他们的十分之一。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他们认为只要死者有新冠病毒以外的一些其他的病症，比如说心脏病、高血压、糖尿病，那么你即使死了，你也不会被统计到新冠病毒的死亡病例里面去。那么这样真的对吗？再加上我们看到这个美国马上要2000万了，印度到1000万之后，这个数字就突然放缓了。难道恒河水真的就那么有效吗？但是不管怎么样 ，whatever， 新冠病毒它就在这里。中国呢也在始终的做出自己的努力，对吧？我们也知道，王毅外长在前几天也说过，中国已向世界各国提供了2000多亿只口罩、20亿件防护服、8亿份检测试剂。这样的中国呢，是指的是中国大陆，包括港澳地区。至于台湾省呢，一方面目前没有收服，第二方面呢，他们始终坚称台湾 can help。那么我们希望，如果说你真的能做到呢，能拿出一些实际的效果，让我们看看你到底做出了哪些帮助，对吧？悲观的想，悲观的想，很有可能随着时间的延续，中国的防疫压力进一步增大。近期呢，我们也看到了，欧洲和世界各国大概有20多个国家还是40多个国家已经对英国断航了。这个时候，中国才跑出来说，我们也断航。为什么？因为我们中国从来不会说以意识形态作祟，对吧？对你进行所谓的断航、所谓的制裁，大家都这么做了，那么说明的确很严重，那么我也没有办法。这个解释很合理，也很客观，也不带任何的偏向。至于别人怎么解读，那就是他们的事情了。毕竟当初中国新冠病毒愈演愈烈的时候，我们只看到一堆又一堆的媒体举着放大镜等着冷嘲热讽，对吧？等着吃席。好了，今天的帮帮论道结束了，希望海内海外的老百姓们都保重身体，注意健康，再见。